身边有那种很会搞笑的人，生活都变得很有趣。毕竟什么样的人待在一起，自己会面面变成那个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烟音乐社林墨。我是微信里的文字，还是语音聊天的时日，都不拦我们的易安聊天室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易安音乐社的孙艺航。生日，我这边还要祝贺一下于淼今天15岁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但是我真的才发现，居然是于淼才15岁，然后快30了。我觉得我一直以为他都是16、17岁，就才15岁，妈呀！就是很小啊，就。就是很小，就很很早熟的那种，15岁大男孩了。好的，我们觉得还是要给于淼送上我们最诚恳的生日祝福。对，那就先从于淼开始吧，不是先从孙艺航开始吧。我专门为你写了一首诗啊！哎呀，真的，刚才因为我也要这样，真的，刚才给我也写了一首诗，搞得跟真的一样。我也其实哎，我也要写一首诗。我这写好的，你们干嘛？我也写好的，真的。成长的岁月里，有烦恼的快乐，前进的道路上有荆棘和花朵。脑海的印记中有慢曲，也有欢歌。你生日的这天，有我的祝福，有我的问候。微博上找的吧？你是？对啊，微博上找。你看我写的。百度。哎，祝你。好了，其实有些话想对你说，已经很久了。从我第一次看见你，你坚毅的脸庞。你坚强的眼神就深深地打动了我。别背了，哥们儿。你的眼神仿佛那天上的繁星一般，照着我的心里。啊，于淼，不知不觉你已经15岁了。我们在一起度过了有哭有笑、有欢乐也有悲伤的2年岁月。这2年，非常的不舍。笑死！转眼间你已经高中了。我的小弟弟已经长大了啊，林墨呀，愿你一直坚持做自己，做你心中那个最初的少年。坚持吧，少年，走下去。少年如过的后劲还没退，对。你身上的香味越来越浓重，越来越像高中生了，真不错。以前你的香水只是1米闻得到，现在真的是10米都闻得到。行了吧，孙艺航，我来了，我好。再说下去，你的新版的戏都比你强。这个是我自己写的，真的不是任何的藏头诗生存器。说起藏头诗，我也有首。哎呀，我先来。余生有转图，木兰招太医，阳光飞漫天，生入玉门关，日夕在未却。哇，这是这个哪儿是人心那么好用啊？快对西山雪，乐道。不安土凭据不教书，这什么意思？翻译一下呗。就是你这样，你把每一排的第一个字，就是给它不，我说这是提取出来，你会发现它其实是一首藏头诗，就是很 sexy 的一首藏头诗。小生不才，我也有首藏头诗。你闭嘴。就是这个藏头诗，你得自己去发现它，因为它不是一般的藏头诗，就是你要把每一前面的第一排字给提取出来，就是这个样。就是于淼生日快乐。说起藏头诗，我这里有首更棒。哦，这个你现在教我做事情吗？于淼生日快乐，牧羊生日快乐，羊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日快乐，快乐。每一句的第一个字组起来就是于淼生日快乐，而且它是一个倒三角，真的很棒，是一个直角三角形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其他人呢？生日祝福。生日祝福。怎么回事？封一成，你亲口说行不行？非得用生存器吗？我没有生存器啊，你就直接这样讲就行了，跟池一样。我说一个特别真诚的，好吧？好，好，看什么？没有看到，没有，我不会，好吧？后台直接划掉，好吧？划掉，可以吧？就是你看到划掉是吧？划掉。你把手机给一秒。我不要，这个破手机干嘛？哦哦。好，特别真诚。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！我不小心智障唱生日快乐歌。不，这是真诚的生日快乐歌。祝你生日快乐，
祝你生日快乐。给他们俩一点时间好吗？祝你生日快乐。你觉得挺幽默吗？我的妈呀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把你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有没有很正常？可以快进吗？是没有，真的，我还是真的想给你半点，感受到吧？感受到吧？九月零六生日快乐，谢谢你。九月零六生日快乐，九月六生日快乐，九月六生日快乐。好，绝了吗？他俩绝了吗？啊，生日快乐！一秒，你觉得真诚吗？简直是我一点都不看过最失望的生日祝福。我好像给他一巴掌了。他们的生辰气有生辰吗？是吧？他们的生辰，你就喜欢生辰气吗？不是，我觉得你这个比我们的生辰气做的还垃圾。没有。花朝月夕。如诗如画，傅锦哲，在这个真正属于你的日子，你又和真气有点说不过去了。没有和真气，是海陆。愿你拥抱未来，愿你的容颜像夏天一般灿烂，像秋天一般辉煌，像冬天一般。你不仅拍了续集，还拍了影冰山一角。糟透了，生日快乐！简直是林正俊，我好冷啊！太感冒。今天要不是穿了个长袖，估计得冻死吧？哇，他这个真的是很不错，是吧？也就只有你一个人在那儿，也就打动了你的心而已。对啊，对，实际还没有弄完，所以说我看我终于又打开手机过，所以肯定是发自内心对真挚话。在外面查好了吧？对，真挚话送给现在15岁的于明阳，于明阳弟弟。第一句上来就觉得是最高最糟糕的祝福。我很喜欢，喝酒到哥哥。从第一面见他到后来成为我们的同桌，到现在肩并肩的队友。我们经历了太多事情，所以呢，其实跟你，我们是不是要哭一下？哎呀，上一回，好难受。我们要哭出来。和你总共过了3次生日是吧？然后有很多话想跟你说。嗯，是。从在学校的时候，也有很多一起很不错的经历，比如说我们一起出去玩啊，这种去春游、秋游这种，我们都是在一块的。然后呢，也会让你打破你心里的一些障碍，去帮助到你和别人很好的交流。以前呢，你会因为一些面子问题，不会跟别人交流。但是经过我不懈的努力，你还是勇于和别人尝试了，不是吗？比如跟一个门卫的叔叔也要跟我推来推去。我知道，大多数都是我去的吧。那是因为我让你打破你这个障碍，打破你心中的困境，你才能去更好的障碍，语言障碍吗？更好的和别人交流，更好的让自己增长，让自己进步。这个借口真的是找很不错。我们认识了2年了，就是，其实你刚进来的时候，我说很真挚的话，其实你刚进来的时候，我就是挺欣赏你的，因为就感觉你各方面都是挺强的，就是。那一次是你在那个小房间里跳舞，我记得我是当时和林墨刚出来嘛，就我就第一眼就看到你说他真的很厉害。每一次看到你在上面跳舞的时候，我都会夸你。哎，我说真的话，他们好煞风景啊，好煞风景啊，对，就是看我跟你之后反正就到。后面我才认识到你跟我是老乡嘛，有了更多的共同的话题。之后到后来，因为某种原因走了一个人，但是呢，我们还是成为了同桌。就是我跟他让我印象最深刻的时光也就是在校园里，因为那个时候就是。在公司的时候也是因为我们工作很紧嘛，也有很多很多任务啊，很多演出要去就完成，所以呢在校园的时候我们是最放松的，就有那种很比较快乐的事情。现在希望以后，因为我们还没有成年嘛，我们肯定还会一直因为还要走下去的，一起要共同努力，共同加油，好吧？祝你生日快乐，还15岁的云亮弟弟。他这有后面
内心真挚的表达，毕竟是安徽的老乡嘛，对，互帮互助是很好的。是吧？他这确实让我有点，是吧？好感人啊！抱一个，抱一个，太感动了，太感人了，这兄弟情，太感人了，老乡就是老乡，哭的比我还脏，你还惨。你哭了吗？你在干嘛？哭出来，这不是真，这我刚才好大大哭，他真的刚刚哭出来了。对，那么咱们很伤感，行吧，还是得继续啊。那么就已经送完了生日祝福嘛，然后我们本周的主题又是什么呢？终于到本周的主题了啊。那么本周的主题又是什么？就是大家经常会说啊，觉得我们好好笑。对啊，那我们今天就来聊一下这个话题，就是关于好好笑。一般大家生活中就会有遇到那种，就是让你真的会发自内心的觉得啊，这个真的非常好笑，或者直接就是笑出来这种事情吗？那我先说我遇到过最好笑的人啊。一个是他，对对，一个是他，其实就是他，想到了他也很好笑，他也很好笑，黄总特别好笑。对，黄总那天要不是迟一当时要拍那场戏了嘛，就比较重点的那场戏。然后黄总还特意跟迟一说，我这个我先帮你上网查了一下，这该怎么演？哦，对对，你得口吐白沫，你知道吧？你得抽筋，你得抽搐我。原来他是这么导戏，你得抖，你得抖，然后。太野了，怎么倒一下？对，砰一声，地板都在晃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抽筋，抽在地上，看着疼，他就差口吐白沫了。可能因为毕竟黄总嘛，形象的要啊，那吧就白沫什么就先算了，好不好？然后问他白沫怎么办？他说牙膏。然后我们道具组有吗？道具组肯定有啊，你这不得吐白沫的？黄总太好笑了，不愧是黄总，道具组跟不上你的脑洞啊。都是小一年也没想明白，为什么会吐白沫？怎么了？是食物中毒吗？他没走出来，他有阴影，想谈到一些很难过的事。会过去的，一切会过去。啊，对，想到一些很难过的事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我们现在今天咱们都不要再开心，今天咱们抑郁好吧？咱们这一期就走抑郁风格好吗？我们也开心了那么多期了，也是该把自己内心的真实一面展现出来了，出来偏向我们的样子。十二点没到吧？十二点要开始了吗？我那么多人，李默，我那么多遗憾，那么多遗憾，那么多期盼，你知道吗？我的腿，我的胳膊这里。啊，真的好痛！一到夜戏的时候，我都特别的，对，不知道为什么，但是特别的丧。但是为了在角落里，可能连手机都不穿，就是戴个耳机。然后最多是什么？拿出手机，换首歌，点个切歌，然后手机一扔，然后我们都可能是十二点多，就困还是困，但肯定还会就坐一起聊聊天嘛。刷着手机，他在旁边。你点的不太像这个。像太。这个黄总拉开那个衣帽间，你知道吗？休息间很大，但我就躲在那个衣帽间的后面，你知道吗？是那个换衣间的后面，就拉着帘子，我在那，他把帘子一拉。跟讲一下你遇到过最好笑的人，因为我们都遇到过最好笑的人是你。遇不到了，自己太好笑了。但是，就是有的时候会去看一下心理医生。他说：“我建议你去找孙一航。”可我就是孙一航，我就是孙一航。我治好了所有人的心理疾病，我的心理疾病谁来帮我治啊，医生？老网易云了，我的天哪！这不是很多年前的一个很让我知道的，对，很烂大街的故事吗？故意这么，哎，把我笑炸了。你觉得最好笑的人是谁？不要岔开话题。最好笑，其实我觉得就是你知道吗？就是我身边就是每个人他肯定就是会有好笑的一面，你知道吗？就为什么有这么多梗？我随便谁来一个本子和一个笔，每次去到一个地方。别人讲梗的时候，我开始拿小本本开始记。你写得过来吗？你写过来啊，写关键词啊，比如说抑郁，装傻。你
行了吧，我看你那个师傅就是你自己吧，智障。其实我的师傅是我人格的另一面，就是真的呀，真的。他好恐怖，快坐过去。第五人格，就每次就是到晚上的时候就被人格切换，你知道吗？但是他不是我能够控制的，但我们看不出来你切换的那一面。对对对，因为有些时候就感觉你是在，对，我在原计划的时候会克制你，但我在家的时候我会很疯狂，就是会各种切换。有的时候我觉得自己是武打。好像我小时候那种，就是以为自己可以变身成奥特曼的那种人。我然后有的时候又是科学家啊。你们不懂啊，你们不懂啊，兄弟。行吧行吧，那余亮呢？差不多。想一想，憋出来两个字。哎，整针。啊，整针，我刚才说整针。整针。整针呢是一个倒吸一口语气词，它可以表达人的任何语气助词。对，语气，比如说生气时，整针；疑惑时，整针；或者感叹时，哦，整针。但我其实他呢，这两句话说，每次看到身边有人讲这句话，我就恨不得一嘴巴子给他呼过去。他是我们的一位 star， 也太欠打了吧这两个字。他是我们就明明是公主嘛，说整针。他是我们的一位 star 发明的，根据那个电脑的那个，你知道，就用电脑噔噔，然后呢，原来是这么发明。他就根据那个噔噔，但是他就说，噔有那味儿，没有那味儿，他做作一点，是真的吗？做作一点，对，他就整针。困哲嘞。好笑的，你都很好笑啊，都长在我的笑点上，都长在你的笑点，长在你的笑点上，不是长得很丑吗？是什么样子啊？你笑点在哪儿啊？你不要说，你不要讲太好吧？哎呦，一听就很好笑。那这样吧，谁先讲？你就说谁比较好笑？你好像，不是吧？但是我，他本身也很好笑啊。那可以说一下具体的事件吗？其实说不说无所谓，因为很平凡啊，每天都很好笑。对啊，你看他这样笑。他就会在他要装的时候就会发生一些很尴尬的事情。他不能装吗？他真的不适合装。对，一装就翻车，然后还很倔强，你知道吗？那他装的时候，那你说一个最好笑的人是谁？幸好吗？可能在这里都是最好，真的就是。我的妈呀，你真的是 top。那大家遇到一些很好笑的事情有哪些呢？就是真的很好笑。就是我不知道这样好不好，这是我一个初中时期遇到的一个特别搞笑的事情。初中的时候我是个叛逆少年，我是那种容易被嫁出去的那种孩子。然后有一次我们的数学老师特别凶，然后那次我就被叫在外面，然后我在那儿看风景，在走廊上玩，我听到里面棒棒棒，我说咋回事啊？但是因为那个门是开的嘛，我又不敢把头探过去看，我就怕被老师发现，我就等同学下课之后告诉我。下课之后他们说，当时老师在上课的时候，他们就说老师一会儿让我们盯卷子，一会儿让我们盯黑板，我们一时间不知道该盯哪儿，就一直盯着黑板。盯完了之后老师说盯卷子，然后我们就盯卷子，盯完卷子之后老师就说盯黑板，然后他就拿那个教尺砸那个墙，就砸在了一个角。那个时候一看砸在了一个角，很生气，砰砰砰全部砸烂了。不好笑吗？好烦呐！我每次讲这么好笑的事情，为什么打出来的效果就打火机一样的火度啊？能配合我一下，这真的很好笑，这是我遇到过最好笑的事情。你看这样就很好笑。为什么？我为什么想讲的不好笑？再讲一个，不行，我再讲一个好笑的笑话。这次上体育课，我就不想上嘛，就是在这个教学楼里面瞎晃悠。这个时候隔壁班，我在五班，隔壁班是六班嘛，是成绩比较好的一个班级，然后有两三个人在里面就是在罚抄，结果我就进去跟他们聊天，聊天一半的时候，他们老师突然间那个高跟鞋的声音过来之后，我就本能反应的我就往下面一蹲，当时我们教室里面没有人嘛，只有两三个人，然后那个老师就在那数落他们三个，我在那蹲的，我说我不行了，我腿好软的，我要挪一下，就一挪，吭很响，老师说拉狗。然后我就很尴尬的站起来，老师是我，然后那个老师很生气，因为我跟那个老师认识嘛，他又不敢对我发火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给我出去！我说好的。这个时候后门被锁上了，开了半天没开开，我就往前面从老师面前急匆匆走过去，太恐怖了，我的妈呀，这是遇到过最尴尬的事情，好吧？后来放学了之后，那个老师把这个事情告诉我们班班主任，我们班主任还把我数落了一顿，笑死我，好不好笑？你们这很有趣，好吧？为什么就觉得不好笑？有啊，我一直在笑，真的在一直在笑。
脸都快笑僵了。哎呦，好失败呀！是装也装不出来的好笑，不好笑成。每次给别人讲好笑的事情就是不好笑。我有一个和他很像的经验。我们在这边上学园上学嘛，然后他们体育课，我们是不上的。当时刚说因为怕什么晒黑啥，就是体育课我们是不上的，然后我们就待在就是里面自习。但是有一天太无聊了，然后就不知道该干嘛，因为我们教室后面还有那么一点空，还有一点空地嘛，我们在那边打羽毛球。就是我们好像是去隔壁班的，就是因为我们两个班是一起去上体育课的。然后我们就去他们那边打羽毛球，然后结果呢，打着打着，他们班同学突然回来了，然后大家就混成了一堆，一起打羽毛球吧。好呀好呀，我爸教你，好好笑。不是一个宿舍的，怪不得他们房间冷啊。我先进去怎么空调这么足，原来可能是空调没开，他们在里面讲笑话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听你讲，我觉得也不好笑，听我自己讲，我也觉得不好笑。真的就是天命吗？这个就是。你先讲一个好对好笑的事情。你好，你不用笑，要我们逗笑的那种笑。请你即兴 freak 一个好吗？你即兴 freak 已经很好笑了。即兴 freak 又不是编故事，我是格林吗？你知道严哥吗？每次拍到晚上的时候，他都会特别暴躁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有一天，我们不是要跟那个隔壁那个女生合那个舞吗？然后他们把动作改了，你知道吧？我一个头，改我动作，我冷静，他跟我说，他说我才是原版，我说我相信你，没有不相信你呀、啊，严哥，我才是 AKB 的老大。你不要急。我才是原版，完，他可能是人设一上头。我就不理解你讲出来这么好笑。那待会儿就要转魔方了，就是讲笑话一定要有代入感。你讲笑话，你要把情绪带入进去。想象都想象不到，你知道吗？那我听我要什么带了吗？我就很着急，我就在那，哎呀，怎么办呀？太好尴尬呀、啊！你讲的太尴尬了。我也想笑。真的很想笑，我笑的已经很低了。明明就这么好笑的一个人，但是你们点的一文不值。哦，太好笑了！我觉得我自己宇宙无敌好笑，你们都是脑子有问题，我觉得不好笑。少看弹幕，他心态崩了。干嘛？中场助兴舞蹈，助兴舞蹈，跟海底捞那个一样。那个很好笑的。你还记得吗？林哥，虽然莫名其妙喊了句咒语，你要扔。哈哈哈哈哈！要当男人了吗？那屁男真的绝了。中没那塞诺塞。就让我们吃着海底捞。没那塞。我们吃着海底捞，一点征兆都没有，突然就跳起来。你就海底捞的服务员会忍受。可乐服务员看今天还有马戏团表演。今天是真的是易安尬事件。华莱县啊，易安尬。云明阳他就已经那么尬了，你为什么还要故技重施？你还要再来一遍。云明阳想了想，他都已经五班六班，你还来个四班五班。你不觉得他那个题材已经不够好笑了？你还在我在学校的故事，我这个很好笑。好，你们脑子有问题，不觉得不好笑？这事业你来。我没有很开心的事。谁怎么没开心的事？我可是昨天拍了你睡觉，你嘴巴嘟嘟的。真假的？你刚才睡觉嘴巴嘟。我不可能这个样子的。别人给我看，不看。我也说，严苛吧。我们在拍一个戏，然后呢，道具没有准备好东西，他就急喊道具呢。对，所以严苛从那个时候就已经比较严苛，他叫严导。对，所以他叫严导。刚刚哎，严导，哎，那个道具你好了吗？你哎，可以了吧？不好笑啊！剧组的人都喊他严导，太不好笑，不好笑。导演都问，哎，严苛你怎么不喊咖呢？严苛，对啊，那个你拍完你喊一声咖呀，你不好说、啊。监视器前看一下啊，过了。严苛不是因为怎么说也不是导演，就是不敢喊咖。拍完以后，
来着，我看一下，那你可这样过过了，不犯不犯，来吃饭吃饭。你不觉得剧组那些人说话都有一种奇怪的特点吗？哎，你看那种，突然中间爆一下，对，爆笑，他们太搞笑了，不好笑，有病啊！你莫强吃，他要憋坏了，是不是？说完了好笑的事情，我们之中谁又是最不好笑的？啊，这还没说呢。这个问题是在针对谁？请问谁想出来的？这一段还是林墨 Q 的，是应该林墨 Q 的。你说完了好笑的，我们之中谁是最不好笑的呢？你快说，莫哥，你快说一下这一段，你觉得最好笑的？这样就节目效果。那说完这段不好笑的，我们之中谁又是最不好笑的呢？啊，是谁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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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闭眼投票吧，投票吧，投票吧，我们闭眼投吧。来，三二一，来，大家睁眼吧。哦，全票。其实我觉得大家其实真的，平时我讲的东西都是很好笑，但是你们不笑，我觉得真的不是我自己的问题。但是我们都不笑，我们总共这就是多人，就是几个没有问题的人聚在一波了而已。就出去看一下，我给随便一个人讲，他们都会笑，但你们就是不会笑。人家笑是皮笑肉不笑，人家可能只是为了应和你而已。看在你的面子上，以前当时讨论这个问题呢，有点干巴了。今天呢正好是于牧羊的生日啊，我们就让于牧羊神人在最短的时间里啊，把那个于牧羊给逗笑，然后没有问题，就是最好笑的。对我来说很简单。那好吧，那谁是音乐社最好笑的人？OK， 现在我们开始吧，我来做我们的冒险第一人。好，我来解决。没太流行吗？后面零吗？其实我笑点很低的，我觉得是不是？三二一，开始。我没拿什么东西。好笑。他没有想笑的意义。我没拿什么东西。好厉害。有没干的。就是讲很有趣的事情嘛，其实你不是笑点很低吗？你不是笑点很低吗？哎呀，不行，什么方法都不行，明明对事是可以让人笑起来的。他对你没感觉。直接到一吧，他啊，直接到一吧，他。直接倒一，倒一吧，啊，倒数一，直接倒数一，为什么？谁也上？谁跟你玩了？我也不跟你玩了。哎呀，我怎么逗他笑？你们四个人就是欺负我的吧？谁也上？三二一，开始。哎，你好笑，哎，我说怎么在笑？这个颤抖。老师，我来试一下。你，我想试一下。太不行了！你就证实自己吧，你是真的不好笑。你是真的不好笑。哎，这怪不得是冰山少女。他马上紧急于林墨，就让我掉进这无形的深渊。来，你让飞行来。三二一，开始。我发现一个，加油！加油！你已经笑了。还没水吐出来。哎呀，好恶心啊！嘴巴里面全是那个粉底液。我们要笑烂掉了！哎呀，不好笑，这个不好笑，这个不好笑，笑了，他故意不喷，哎，别晃晃了，晃上晃上。我来，来，我也不会逗笑人，这怎么可能逗得笑吗？三二一，开始。百分之给点反应好吗？你这很像胖头鱼。好，语言攻击有用。
你要触碰到他内心最柔软的地方。尤美啊，你才来的时候就是一个光头罢了。应该本来就应该要，应该本来就应该要笑点笑点低的人、哦。才出家回去。啊啊，怎么了？啊，怎么了？牙齿痒了。我只是撑一下。干嘛？我只撑一下。没有。什么？什么？那你要么把水吐出来，要么就讲话。我撑一下，没有，撑一下。啊，他。你不可以，你不可以，你不可以，你不要敲他，强行压他。这样吧，我来，我们声音比较低，给大家找回一点自信感。三二一，开！我天，在干嘛？哇！喝太多了，这样，喝太多了，喝太多了，1.7亿元吗？你跟我比手速吗？你不要告诉我，你啥呀？三二一，我不用做他的特效了。河边洗脚。绝对是你最好笑的，这是他爆发的一次了。不用我猜，3秒钟以后你们要开始喷了。三，我们来倒计时。二，等一下，我给你。一，你像个智障。我的天啊！林墨想了半天，我还是喷出来了。包不住的水就吐出去。七哥不行，我不行，看真的没有，我找不到点，我不要不要，我找不到点，看，我真找不到点。嗯，你吐点吗？你俩好像摸瓜对战。我的天哪，他好可爱啊！我的天哪，好可爱呀！你好可爱。撞到你哪儿了？我肩膀好痛，磕牙上了。那其实最后，如果以我来看的话，我觉得崔航其实最好，虽然你的幼稚是最狠，但我觉得他的是最好笑的。是，那就恭喜我们的崔航获得我们的《燕安音乐师》最好笑的称号，好不好？这次有特效吗？这还是那个哦，上次我不是说他会慢慢浮上来的，完全没有。这个字体，那这周的神评论就送给东南西北的南木头的木哈、啊，我们再说说肉饼啊，他的神评论是孙杨，请你一直搞笑下去，中国谐星没你是损失。好了，那以上就是我们的本期的杨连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